欢迎到一群网友，是一群我的 Ryan， 今天还有我们的张总。大家好，张总，是我们上一次终于粉丝见面会，分顺享会利的对办完了，那个效果蛮好的。然后还是很多人在问说，是有没有机会再参加这样子的一个活动？这样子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哦。我好喜欢你们那个场地那个那个100多寸的那个 LED 电视墙，哇，那个很棒，壮观，真的场地很棒。但是其实还是蛮紧张的，因为太多相机了，然后也有很多的那个厂家也带自己的相机来，你知道吗？对，然后都很担心说，就是护目镜啊、盖子要被拿错，这样都很担心这样子。未来我们有机会真的还是会办，而且这次真的是办得非常成功，而且这一次张总呢，还有一个很好玩的、很有趣的话，就是后来这个活动结束了嘛，对，我就回家看一下我的相机，对，发现很多粉丝拍的照片还不错。你说传到你那个，不就是相机，他们拿相机不是到处在拍吗？是，然后里面是都拍的还不错，就是拍现场，我们有那些，虽然有些是对焦不清楚啊，但是就是这样拍起来的感觉其实蛮好玩的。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看你的沙兔 D2里面有没有？有一些，然后一些徕卡相机里面的，对啊，因为现场那个灯光各方面场景，因为虽然说现场比较暗一点，对，因为你是那一天有带那个大光圈的镜头嘛，对，夜深镜头，光线不好哦，不是像大白天那个就是徕卡光学镜头厉害的地方，对，是，所以相信当天来的伙伴都收获满满，没有问题。连那个你有跟大家分享那个徕卡的望远镜啊，突然间很多人觉得这才是真正的望远镜哦，这个也太清楚了。然后我们到底以前拿的是什么东西？有很多朋友们就是有这样子的回馈跟反应。那个光学嘛，我记得10几年前那个其实亚洲的一个徕卡的 CEO 在那个15、16年前那个我们台湾第一间徕卡 store 那时候 open 的时候，是那个亚洲的 CEO 我都很清楚，去到我们店里面第一件事情，他把所有的 staff 集合起来，然后就拿出一颗望远镜，他说客人进来你就拿望远镜让他看，然后他就直接说，客人拿到望远镜一定会发出一个声音，哇，光学太好了啦。对，还有客人说，这些望远镜是不是有一个夜视功能？为什么暗的地方看起来那么亮？我说，不是夜视镜，那是真的是玻璃透光好，比我们肉眼看的地方还要亮，立体度还要好啊。徕卡的镜头一样意思啊。真的是要体验一下，是让他体验到那个望远镜的，就一样来到 Photon 这里赤峰，没问题，随时，张总都会好好的招待你。是，好，我们呢那一天呢，在那个粉丝见面会的时候呢，有做一个很特别的介绍，就是介绍到了一个那个徕卡跟中华民国联名款的精彩100的。是今天来介绍这一台也蛮特别的限量机啦，非常特别。中华民国建国100周年，是徕卡特别为了台湾做了一套限量版。这个限量版应该算空前啦，应该也会绝后啦，确定的啦。因为中华民国建国100周年，那这一套限量机，我大概介绍一下它的历史。它是用 NP 的机身，那蛮特别的是还原当初 Gray 也是所谓的军灰色、军绿色的一个颜色，那用的是底片机，当时最经典的底片机 NP。这一套限量机，我记得应该是因为那时候是那个亚太的代理商修米嘛，他们提出了，然后好像是102年底还是103年才把机器给台湾，那又过了1年左右吧，又补了一颗镜头，所以它的机身跟镜头不是同一个 set。而且它机身跟镜头是隔了1年才出，1年多，我记得我以为它会同时就出。没有，那个你也知道，德国徕卡他们设计东西还是说生产东西本来就慢的啦。虽然是，但是名义上是中华民国建国100周年，
这一套限量机，我记得那时候在媒体就是有一个发表会嘛，好像是在那个台北那个中山堂。哦，对，那选点选的这么有含义，中山，对哦，我都没想到嘞。当然也邀请了时下就是当下很多徕卡的 VIP 去。当然啊，发表那一天是机子还没来嘛，那就很多机子还没来，但是发表OK 好，对，先发表，那交货交得很慢啊。我们看一下好了，是，然后这一个你看这一个木箱哦，这个木箱是我们虽然这一阵子的开箱过一些蛮特别的限量机包装，但是在这个大概15年前了嘛哈，那个这样子的一个木箱其实是时下徕卡限量机里面算是很别致的一个包装。那听说这个木头据那时候的亚太地区的 CEO 讲，其实他特别本来是要挑选檜木 Hinoki 这个好像也是檜木那种，但是不是台湾的啦。对，它连包装设计的都很别致。那机身就是当初 MP 军绿色，应该是军灰哦。Grey， 它叫做 Grey。那个 Grey 的话呢，这个如果要考究的话，这个资料很少啦。其实真正的军绿色，那当然 Oliver 也是啦齁。那这个 Grey 的颜色好像我找资料应该是在19多少年的一个底片机，那时候有点像当初国军的制服的颜色。这个就是所谓的 Grey 的颜色。它当然就是机子是 MP。那我们刚才讲特别的，有没有？1912年到2011年，建国100周年，精彩100。那这个是梅花嘛，中华民国的国花嘛。对，有看无？印上中华民国建国100周年，建国100周年。这已经绝后了啦！听说当初这一套还有受到国际上的一点压力，对不对？应该这么说。我们这不能够乱讲话的。当然。那当初的这很多人知道，那个徕卡的亚太的代理商其实是修米是港商嘛。他当然香港、台湾、澳门，然后很多亚洲国家其实包括大陆，其实很多国家都是修米所代理的嘛。问题来了，他们我记得发表完的隔天啊，那时候清华的在台湾的有个分公司嘛，他们就赶快通知我们。其实他们是被通知的啦，就是可能是大陆那边他们的同事修米新华一样是新华，大陆分公司的同事告知台湾，这一套不要在媒体上曝光了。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我们不谈政治啦。当然。那因为同一个时间点，其实在徕卡在大陆那边，当然也是新华建议去做的，那有做给大陆。有蛮多机种的，那台湾就是唯独 MP 这个机种，那在大陆那边有那时候的什么 S2 啦，还有一些什么 R 的机种，蛮多机种，连小的相机那时候没有 Q 啦，有的前身当然他不是写精彩100啦，他们是写什么你知道吗？不知道。建国100周年这个就要念一下我们历史课本了。建国100周年，也就是辛亥革命。100周年，对，它是以辛亥革命来开始。是，对，因为然后我记得很清楚这图片上有了，它有一些 lens 镜头，在镜头上面，它不是像这样刻的这么细致，镜头比较大嘛，写天下为公，我有仅供参考，OK， 它不是刻一个辛亥革命。有天下为公。那当然啦，那在一个当下的新闻是这样子的所以当然，可是这一套因为只有100套，那当然绝大部分当然是我们台湾的一些
客人，徕卡客人厂家收走了嘛。好，那可是它有编号啦，好，它有编号。那后来又隔了1年多吧，还有镜头。对，那时候的山鲁苏米拉斯啊，你看银色的镜头好漂亮，一样上面有一个精彩100。那问题来了，这个镜头也有编号，对，所以我们那时候很辛苦，就是拿着这个镜头的编号啊，比如说，你那一套监控机那个，66号，现在这个66号的镜头来了，不是你要再买啊，这样才配对啊。我以为是说我有38号，你有66号，然后可以被交换，被挖来挖去，私下交换那个就没办法了，那个就是要凑一整组都同一个编号。所以这一套限量机，你看10多年坦白讲，你要镜头跟机身是配对一样编号的。不容易，当然有，但是很多都是零零散散的啦。因为也有人那时候他是单独卖嘛，也啊，我在别的我也卖过啊。客人，我这镜头好漂亮，我要买这一个镜头，好，但是我没有机身，我要先买，所以凑这样。对，所以简单说，这100套并不是每一个机身跟镜头的号码都是配对的。那很不巧，我们这一套是配对的啊。当然，开玩笑哦。在我们影片上面出来，那个号码一定是要完整的嘛。是，对，而且这个是全新的，这个都没有用过。其实中华民国建国100周年机在几年前的那个拍卖会其实也有拍过啦。它行情也现在一直在对上面，因为毕竟是说真的 NP 啦。那我觉得，当然你说对我们来讲，对台湾来讲，我觉得意义也重大啦，是对不对？那你说徕卡不太可能再用中华民国这4个字再来做相机，那个感觉上好像加个共和可不可以？再加个共和，这我不知道，这我不懂。所以但是相机，然后而且它挑了这个国内的颜色，其实也是一个很有意义的颜色。对，还原所谓的当初的国内军灰色、军绿色。其实这个颜色从当初底片机做过之后，有没有用在所谓的这个不能叫复刻嘛？有没有什么机器再去做国内的颜色？你去查查看，应该也是有啦。那个。类似雷同，一样叫做 gray 的颜色。如果是我们正常版的什么 M240、M1啦，它要一个灰色，它虽然也叫 gray， 但是那个完全意义跟那个颜色都不一样。有当初在德国的某一家很大的徕卡 store， 其实因缘际会，那个我要再找不到，我没有记错是 M9P， 不过是 digital 的。它有搭了一个镜头，那也做了一个 gray 的颜色，只有50套。那时候我有经手过几套，那好像后来他们又做了一套 Only One 底片机，好像也是 MP 跟一颗0.95的镜头，就那么一套，就有这么一套，就是 gray 的颜色。所以如果查得到的，应该有做 gray 的颜色，是真的非常少，真的非常少。对。来，你看嘛，这个真的是，来欣赏这个，真的是对，很漂亮。是，哇，这个买到的基础真的是恭喜你，真的是能够同一个编号，然后还这么的全新，没用过。这是全新没有用过的，这个真的就是来收藏的啦。一定的，因为 MP 时下底片机正常版的 MP 很多人有嘛，那这个我说对我们台湾来讲又很特别的意义。所以徕卡的 fans 那时候 VIP 其实也是趋之若鹜嘛。唐总还有一个问题来请教，小白的问题又来了，就是说，像我们这些小白，到底很多人会知道，我买相机到底要不要放在防潮箱？当然，这个可能也是看他住在哪里，他也许住在湿气比较重的地方。可是有些相机是我们每天在用，对，那有没有放在防潮箱？好像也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可是像这种收藏级的，就是我买了就可能就是放回家。那我不会用，那最怕的就是镜头可能会久了，它可能会有那个就是发霉，或是有一点点白白的。那我们应该怎么去把它保存，或者是怎么样是最好的？还是说这个就放在防潮箱里面？应该其实
台湾就像很多客人，你应该有收藏，其实很多客人会收藏，手表啦，对，红酒，对，红酒是不是要放在固定的温度里面，对不对？对，那当然啦，相机虽然它就是很精密，就是玻璃跟金属，你说它要，而且是徕卡的机身镜头，同样的时间、同样的条件之下，你说它放到要发霉，其实不能说不会，那要看你的环境嘛。那以我们台湾来讲，我们台湾虽然湿度高，但是我通常都跟客人建议啦，那你如果有在用的东西，那其实还好，现在到处都有空调，就像我们的店里还是之前的但是一天到晚空调都开着，那东西都是拿来拿去都会使用的，这个应该是不会啦。但是如果像这种我可以等于我的摆供起来，供在那边，供在那边的，那供在那边那个空间，很多客人说，我买一个防潮箱来啃好不好？但现在有问题，那防潮箱能多大？有的就是外面买就大概就这样嘛。还有人会做冰箱那好不好？对，也是有人会去定做像整间衣柜这样子。对你讲到重点，有人真的会做这样。有，其实这个我们有经验，我没有在做啦哈。就其实看过客人，其实有一些装潢的，就是整个有点像是展示柜、收藏柜嘛。那里面其实是装一个那个恒温的湿度控制器就好了。那灯光点起来又漂亮。那但是以机身镜头，如果说是不管是那一种所谓的什么黑色的那个一般的防潮箱，还是说你会在那个壁柜里面也有那个湿度控制，机身镜头我们建议啦，你在台湾来讲湿度，我觉得是控制在40到50，你就抓一个大概45，你没到开到30几呢，太干燥了嘛，太干燥了，那外面湿度高，出来反而容易反潮。我觉得就控制在40几度，固定这样子就 OK 了。对，不过来，像我有些客人，像我们也谈过那么多的比较镜头，我们讲镜头了，比较经典的老镜。虽然说我们的网友们那现在可能会慢慢接触来使用徕卡镜头，那我平常在用的镜头呢，不要紧啊，现在我别边不过我镜头多了，我这个镜头可能像我以前我自己有收藏那个 CD 唱片嘛，我那个这一张唱片要轮到播的时候，搞不好要2年呢。对，一天听一片，那个700片就这样。对，那我镜头多，我今天要带这一颗，那尤其是像那些比如说 Hilton，对，又那么老，年代比较久的镜头，甚至钢嘴，我放在那边，我极有可能搞不好1年不会动到它。那除了放在我们刚才讲的湿度控制之外呢，其实以镜头来讲尤其是长时间来讲那镜头，这个可以仅供参考啦。镜头我这样子摆 ，OK，其实镜头长时间放不动它，也有人这样子摆，这样比较好吗？我觉得不管怎么样，因为这个比较偏技术问题啦。是，你知道叶片镜头里面其实是需要一些润滑油的嘛？对，你有没有看过镜片出油啦？我还没看过。我给我那给你看就它里面既然会有所谓的，当然是德国出厂的时候，他们的润其实这个跟胶这个真的很 detail 很技术的。这个也许我们未来可以可以另辟一集装备保养的状况来做。对，那简单说，镜头放着，你这样子放个1年，它的油会往下集中。所以还是就是侧放。时间到先把它并起来，你知道不？像那是不是？当你困的时候，你不要弄安尼困。可是我这样放，像那天那个大地震有没有？第一件事情就是先看去我的相机有没有安全。对啦，其实放镜头其实像机身有时候你看我们展示，那其实有一些镜头有一些展柜啦，其实有个凹槽，像我在放光眼镜，你让它躺着都没有问题嘛，立着躺着都 OK 啦，那也算是比较精密的器材嘛。那如果说有很多台相机，有徕卡的，
它也装上镜头，然后也就是这样直接给它这样摆，会不会久了对于它装在等一下，你说是镜头装在相机身上面，对，来，然后就摆在那边，都长期的就是摆好看的嘛，一台一台，这个装35的，这个50，这个70，然后这样，是那久了会不会在这个接环的时候会有点变形或者什么？基本上如果说以徕卡的机身跟镜头不会，但是有一种东西会转接环。转接环会比较没办法做。所以其实有时候这个也是题外话啦。有时候像其实很多不要说现在啦，之前其实我们常常喜欢把徕卡的镜头mount的，其实转接到其他的机身嘛。对。什么日系的无环的机身都可以转接嘛。那转接环，当然徕卡对徕卡，比如说徕卡的 SL 的机身，我可以自家徕卡自己也有做转接环，对转接 SL 的镜头，不可讳言。你像我们这拍照拍所谓的生态，有没有发觉大炮？大炮的那个上脚架，对。满面大炮了，镜头长一点就好了。对，像90、135、75有没有？75的 Nautilus 它短片，改天我们来开箱一下那可以。其实你讲你做短片，其实它也才1公斤嘛，1公斤也是比以徕卡镜头来讲算重啦。那以日系来讲，那个小 K 当你拿习惯50的时候，突然1公斤的时候，你要讲的应该是我机身平均500-600、600-700公克，对，那我镜头1公斤。就是头重脚轻，那你长时间这有一个力量嘛，有个惯性这样子，你当然长时间其实有没有？如果刚才提到转接环一定要用好的，它才不会，你放着它比较不会有什么问题啊。你给出的气胸拿来拿去的，那一过来跟车子一样，就是会有手臂那难免的。那如果说不是转接环，那直接上着我都要摆着。如果又是头重脚轻的，头重身体轻的话，那我建议你还是拆开来放。不因为弄一个力量，摆久了它也还是会的。会。所以各位朋友听到了哈，还是要收藏这些东西。对啦，它是分开的。那当然平常在用的，像我们柜上的那个机身镜头都小小的啦。那当然。不至于啦，以徕卡的机身的话不至于。那刚才提到，如果镜头长一点的，那比如说光徕卡的镜头，其实有一个91.5也是75-1.25 Nautilus，其实他们的支撑的中心点其实不是在机身，是在镜头上嘛。有看过？对，像你的器材长的，它的脚架中心其实都是守在镜头上，对嘛？不是守在机身上，这样才会平衡嘛。那一样的道理嘛。对。收藏不要紧，东西不知道该怎么收藏，我们这个来这里，我们绝对会提供，是对不对？像这一套回去该怎么好好的放还有你的 K17A， 我阿北来我努力，那慢慢来。回去不管是要拍还是全新的，还是说年代比较久远的，那在存放在使用上，这东西关这服务的范围。了解，用正确的保存方式，正确的使用方式。建国100周年，反正不管要找什么相机，什么特别款的徕卡都可以来这里。刚过年，现在115年嘛，我看不对啊，不，那个精彩200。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请记得订阅、点赞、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次见。